大家好，我是探海阿峰。我们在岛上，今天天气好了，然后装上装备，我们那个探海号还没有放下水，所以今天我们带这个浮标，再给它加装一个推进器，这样的话省时省力，不会浪费我们多余的体力，留下体力来好好打鱼。先给它安装，把这个胶布撕开，给它烧一烧。现在是科技时代，好了，穿好装备，准备出发。打开开关，穿戴整齐，出发。开机，然后看到有石头，我就想下来看一下什么情况，就看到红油了。啊，一次收获这么一条，好漂亮这个鱼，一插把它 A 了，但它还没死，这样打鱼是最漂亮的，品质也是最好的。上岸，把鱼处理一下。刚才在水里面已经放血了，但是进不慢，内脏要清的。好了，我们回家不打了。只要是有点感冒，一旦下潜的深度超过5米，整个头到鼻孔那里都会很胀很痛，应该也能赚个300-400块钱。下去打了一个半小时，见好就收吧。